白色休旅车停在红线上，驾驶一看到有人拿手机对着自己拍，立刻起步要离开。行人站在车子前方，双方爆发口角。那个啊，受害，受害。Hello。 驾驶一气之下对着镜头比手势反击，但仔细看地板上明明是人行道，白色休旅车疑似因为违停跟一名路过男子发生冲突。笑死了，要是他要停，他那年轻人好像是要走过去。对，那他我不知道是不是他扒他，那年轻人也不高兴，就把他拆起来了。地点在台北市松山区，这条单行道有划设给行人走的区域，人与车距离很近，再加上路不宽，怕有危险，因此禁止临停，更不用说停车。当然是有不少驾驶违规，警方统计一月到七月一共取缔14件违停。有民众检举，员警就会到场开单，但因为这里一楼店家多，货车常常临停卸货，警方原则上会先劝导，除非严重影响交通，就会开罚最高1200元。这位两人当街起争执，双方都还没去报案，驾驶违规在先，又比不雅手势，对方要是追究提告，恐怕会多一条公然侮辱。 TVBS 新闻高角黄静芬台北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